你们想看的黄龙600发动机维修，之前是一直有维修黄龙600的发动机，只不过是之前没有时间拍摄，这次是刚好有个发动机维修，然后就顺手拍摄了。这个黄龙600的发动机外部形状跟那个内部零件，我个人感觉跟那个老款的本田黄蜂600发动机差不多，几乎没有什么区别。区别的话就在于它的生产厂家不一样，材料不一样，耐用度、质量不一样。黄龙600的发动机为什么红区设置在1万转？因为这款车的发动机它最高承受能力就是1万转。如果说你是黄龙600的车主，你千万不要想着去破解那个电脑版突破1万转，因为它根本顶不住。人家厂家设置，他知道人家的极限在哪里。黄龙600的发动机声浪不好听，声浪破音，是因为它的电脑版设置问题，并不关发动机的问题。所以说你不要觉得黄龙600有破音是发动机的问题，这并不是，就是它电脑版设置的不够合理。那个声势最近不是出了一款3缸发动机吗？说什么完全是自主研发什么什么之类的，就是各位有时间的话，你拿那个声势发动机照片拿去跟那个雅马哈的 MT-09 3缸发动机你对比一下外表形状，你就会发现它几乎没有什么差别。相比于其他车企，我觉得声势还是有点技术的，不像其他车企一样模仿什么人家的外壳，加什么加爵 N19啊、杜卡迪1199的外形之类的，起码人家做的是发动机，而不是做外壳。这点上面大家自己想一下就知道谁的技术好，谁的技术不好了。